火马上就要烧过来了。在这样的森林当中，熊熊的大火一旦燃烧起来，很难被扑灭，对不对？但是很神奇，我所在的这个范围一点火都没有。你看，我这旁边有一个，应该说是篝火丛，本来是很容易点着的木材，但是一点火星都没有呢。大家能够想到吗？为什么吗？为什么我这儿那么安全，大火都烧不过来？很奇怪，对不对？留个悬念啊，我们一会儿跟大家揭晓。我们要给大家看一看，到底我现在所在的位置，烧了熊熊大火的地方是什么？哇，好热哦！这片森林代表的就是我们的人体。那我们大家假设一下，如果说我们的人体被这样熊熊的大火燃烧，这人得病得病成什么样啊？对不对？估计都病入膏肓了吧。可是也很特别啊，我们人体当中居然有这样一圈安全的地方，大火没有办法侵扰。是什么保护了我们身体当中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呢？其实呢，我们今天专门请到了我国中医非常著名的一个流派的大家。这个流派很特殊，它在治病调病的时候啊，如果说我们人体着火了，它不是一味的单纯仅仅去灭火，很重要的一个方面，它还会保护住我们人体当中的正气。大家知不知道中医有句话叫“正气存内，邪不可干”，也就是当我们驱邪驱除这些火邪的同时，我们身体当中的正气依然还很旺盛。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怎么做到的呢？带着疑问，我们先来认识一下今天做客养生堂的专家是谁。他是87岁高龄，从医半个多世纪的温病大家。温病是感受温热病邪所引起的一种急性外感病。他活用温病理论，既能治疗中风急症，也能调理常见杂病。一定要滋阴清热，双管齐下。他就是国家级名老中医周耀庭。来，让我们掌声欢迎国家级名老中医周耀庭周老以及周老的学术继承人庞秀花老师。来，欢迎二位老师。欢迎周老，周老您好。你好。你好，又见面了，您好。庞老师您好。来，二位老师请坐。来，我们把掌声送给二位老师。周老今年已经87岁高龄了，但是大家看得出来走两步身体非常好。周老能不能跟大家介绍一下，您从事中医的临床工作已经多久了？多少年了？我是54年啊，西医大学毕业。59年西医学中医，接触中医从59年开始。59年开始。62年正式临床工作。用55年的时间致力于中医的一个著名的学派的研究，到底是什么呢？我们来看看大屏幕。温病调变，也就是周老是中医温病学派的大家。温病学派研究的是什么？我们一开场看到了熊熊的大火，我们来问问周老好了，我们是不是可以简单的理解为，当我们身体当中如果着了这样熊熊的大火，受到了温热之邪的侵扰，就是温病学派研究的方向呢？对，温病是感受温热病邪所引起的一种急性外感病，可不是伤寒，伤寒是寒邪，寒邪也可以寒热，温热病邪引起来了就是温病。最简单的，你比如风热感冒，对吧？就是温病里头最常见，也是病情算最轻的。中风呢，咱们中医啊不能笼统的说，如果他这个中风是由于火热引起的，比如肝火、心火上炎引起了，生气着急，是吧？突然的昏倒了，发烧可能比较高，同时呢，他舌头红绛，舌头没有苔了，热邪比较盛，损伤了津液。那么我们中医有办法，那么一方面呢，要把热毒把它清除，另外一方面
把不足的阴液把它补上来，这样就好了。我想问问庞老师啊，因为庞老师跟随周老学习多年，您对他是最了解的，他是不是也是特别擅长用各种各样的药物，用温病的方法来调理各种各样的跟发烧相关的疾病啊？对，周老呢治疗发热呢非常有名儿。有一年的下午，跟周老出门诊的时候，有一个黑龙江的一女的50多岁前来医院就诊。到了医院之后，她说的，哎呀，我那个发烧已经27年了。说27年由于什么原因？生完小孩以后就开始发烧，每天都是下午2、3点钟就开始烧，但是烧呢不很高，37度多，超不过38，天天烧。后来她去看病，她是黑龙江的，她在全国各地已经看了很多地儿了，效果都不好。后来从报纸上看到周老治疗发烧效果挺好的，就拿着那张报纸来上那个医院来找周老了。后来周老看了这病人以后呢，就给这病人治。他这病人开了1个星期药以后回去，第2个星期回来就是发烧的那个次数就减少了，不是天天的了，而且就是说这1个星期可能没人有个2、3天就不烧了。后来第2个星期来了以后，就烧的次数就更少了。他一共来了4次，就前后啊，一共4次，他这烧就完全去掉了。有这样的奇事太多了。周老作为温病大家，在临床上善治各种温病热病，小到暑热季节最常见的风热感冒，大到因心火、肝火上扰脑窍而突然发作的一类中风。为什么周老能够药到病除呢？它有一个重要的特点，就是不仅仅把药下在驱除热邪上，还同时注重对人体津液的保护，也就是滋阴。那么滋阴是什么意思？为什么滋阴对温病学派如此重要？在我们日常的防病养生中，滋阴的意义又在何处呢？滋阴，何谓滋阴？我们给大家一个最形象的演示，大家还记得吗？一上场，我身边的那群篝火，明明是木材，但是它就是点不着，原因是什么呢？我们可以请几个观众来感受一下，这些木柴从我们手感上，大家如果观察一下，这个木材怎么了？为什么它可能就点不着呢？来，请那位拿着话筒的观众告诉我们答案。非常的湿哦，湿的木头能够点着吗？因为湿，所以点不着。对，所以它好像跟滋阴有点关系啊。对对对。因为它潮湿，所以就不容易点着，所以不容易被大火入侵，这就是滋阴的道理吗？这很形象说明问题哈。对温病学来说呢，最主要的是2个方面。一个是清热，一个是滋阴。这个阴液嘛，是人体的基础啊，阴液亏不亏？对病人愈后那影响很大。有时候温病要发烧挺高，同时呢，它阴液有亏损。阴液亏损表现在哪呢？皮肤干燥，舌头没有苔了，是吧？舌头出现裂纹了，这在我们中医来说是阴太亏了。这个时候发烧，你不滋阴的话，它烧下不来，它阴阳不平衡了，阳有余，阴不足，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光清热没有用，一定要滋阴清热，双管齐下。在某些时候，滋阴更重要。留得一份津液，便有一线生机。对。温病学派有一句著名的理论，留得一份津液，便有一线生机，就说明了滋阴的重要性。有时候甚至滋阴不清热，热邪也能自动消除。那么什么时候需要滋阴？伤阴的症状表现有哪些呢？周老告诉我们，如果出现了口干舌燥、舌红苔少，甚至舌苔剥落、光滑如镜面，就说明阴虚了。您还记得开场时刘静身边那堆点不着的篝火吗？它点不着的玄机，就说明了滋阴的重要性。温病啊，它就是发烧的病人，热象的病人是非常多的。然后这个时候呢，你看像刚才周老师说的，舌红少苔这样的，你得必须得要给它滋阴，让它津液上腾。舌苔必须得有舌苔，柴火要烧得很旺。你用点水一给它浇上去，是不是就该灭了？然后这阴阳就平衡了，然后那病情呢就解除了。温病是个热邪，温病一开始就可以伤阴，来得早，伤阴比较重。你像现在暑邪也是
温血里头有个重要的一部分啊，这种阳血最容易上阴，所以我们在临床对这种病人啊，一方面清热，一方面就得滋阴，把阴液补上去。如果没有滋阴，他好像干柴了，这火越烧越旺啊。哎，你滋了阴以后，有时候甚至于不给他清热，他烧也能下来。阴阳调和了，阴阳平衡了以后呢，他体温自然就下来了，是吧？所以这就是温病学派著名的滋阴理论。温病阴虚的特点和其他病邪导致的阴虚相比，起病急，病程短，它发病的部位和治法也很有特点。周老现场带来了临床50多年经验总结的滋阴的方法，针对3种不同部位的阴虚都有很好的调理作用。我们马上来看看阴虚最早起病的部位在哪里吧。那既然我们今天的主题是滋阴，滋阴从我们的身体各个脏腑都需要入手。首先从哪儿入手呢？我们来看大屏幕。我们先说说肺阴吧。温病初期不是肺精不足吗？它是上焦在上部，哎，肺阴不足补起来好补，比较容易补。我们先来说说肺阴不足会有什么样的表现？就是我有一个病人，57岁女性，她咳嗽2个多月，然后每次发作都在什么呀？就是说夏季过去了，该秋天了，就在这个时候，夏秋交界的时候她发作，咳嗽2个多月之后，就是干咳少痰，舌质呢是红的，苔呢是薄白的，脉是沉细的，然后口干口渴，这个时候首先就考虑到是肺阴不足。所以我们用的那个滋肺阴的药治疗之后，这病人效果就非常好。久咳的病人，而且到了一定的季节，就经常会常年发作。对，因为这肺阴虚啊，就是在秋天秋燥的时候，它最容易发作。对，因为所以这病人发作的时候是在夏季和秋天交界的时候，这个时候肺阴是虚的。大家看到这里有一张大口，这有区域的划分，舌根是肾，中间是脾胃，舌尖是心肺，两侧是肝胆。如果我们体内的肺阴不足了，舌象的表现是什么样？身体的症状表现都有什么样？我看大屏幕上有低烧，甚至不烧，严重的时候会卡血、舌红苔少、干咳无痰。温病最初，它是伤肺经，有名的温病学家叶天士说的。温邪上受，首先犯肺。温热病邪是从口鼻而入，直接犯肺，是吧？所以这个肺啊，肺脏是温热病邪是首先侵犯的部位。你不给它及时清除，消耗阴液啊，到最后呢，肺精不足了，肺阴不足了。哎，烧下不来，另外还出现其他的症状，口干舌燥、干咳无痰。这种时候最容易痰里头会带血，从舌尖开始，假如说没有及时补阴，肺热没有及时清除，它就发展了。发展为中焦了，那就是舌中心了，脾胃。哎，再不注意。那再往前发展就是肾了，到了肾阴不足了，那就最严重了。那我们问问现场的观众，对照大屏幕上的表现，有没有谁可以给自己做一个基础的判断的？可能我已经出现了肺阴不足，我需要调理的，有吗？哦，你就是啊！来，我们掌声欢迎一下这位女士，上来吧。没有觉得你有咳嗽啊？你把舌头伸出来，让电视机前的观众看一眼，定5秒钟再收回去啊。您先说说症状。我就是那个咽干，就是老口渴，老想喝水，老想喝水。从舌象上，它符合我们说是肺阴不足吗？舌质比较淡，比较嫩，有些阴虚血亏，病程比较长了，不是停留在肺。已经往下走了。好，那我们还是说我们这个肺阴不足的问题。肺阴不足我们怎么调理呢？2位老师请坐。好。我们俩一起来帮助大家选择一下。你看现在在你的面前呢，摆有3样食品和饮品，蒸梨，对，这是生的梨，只有一杯代茶饮，所以你猜一猜，
你也可以尝一尝，你觉得哪一样比较适合帮助我们调理肺阴不足呢？你尝尝看这是什么，口感怎么样？好像我喝着有麦冬。嗯哼，我好像也看到了。还有什么？圆的那是什么参？嗯哼。好像是有那个味道。所以如果让您选择的话，调理肺阴不足的问题，您会选择哪一样？我觉得梨应该是清肺的。这有生梨，还有我们说的燕窝冰糖炖梨，哪种比较好？我觉得这好吃啊。那从药效上来说呢？药效我觉得也是它，而且它里面有银耳。润肺的。对对对。哎，好聪明啊！我们掌声送给这位观众，谢谢您，谢谢您，请您回到座位上。谢谢，谢谢。我们来问问周老和庞老师好了。我觉得梨应该是清肺的。这有生梨，还有我们说的燕窝冰糖炖梨，哪种比较好？我觉得这好吃啊。那从药效上来说呢？药效我觉得也是它，而且它里面有银耳。润肺的。对对对。哎，好聪明啊！我们掌声送给这位观众，谢谢您，谢谢您，请您回到座位上。谢谢，谢谢。我们来问问周老和庞老师好了，我把这3个端到我们中间来。梨是吧？对，梨，这是冰糖燕窝炖梨，这是我们就水果梨，直接拿来生吃。这还有一个代茶饮，里面我们好像看到了麦冬和什么。对于我们补肺阴不足，哪种比较好？这水果呢，就是生津啊，产生津液，还有清热的作用。补阴的力量不大，但是解决口渴，人呢阳气旺盛，津液不足，这最好了，又可以清热，又可以滋阴生津，是吧？如果呢他脾虚，中气虚寒，它是凉的，是吧？是干寒的，它可以清热。脾胃阳气不足，恐怕是吃多了还不行，它会进一步伤阳气，对吧？补不了阴，反而伤阳气了，那不合适了。如果您出现了干咳少痰、舌红苔少这类肺阴虚的症状，最简便的办法就是吃一些生津的果蔬，比如梨、藕等。但是一定要注意，这类水果味甘性寒凉，不适合脾胃虚寒、容易拉肚子的人，也不适合舌苔厚腻、体内湿重的人。那么脾虚的人如果补肺阴呢？您可以把雪梨切块，加大米煮粥，或者加百合、银耳蒸熟食用，都可以降低雪梨的寒性，减少对脾胃的损伤。针对肺阴虚较重的患者，周老还推荐了一款由经典方化财来的代茶饮，究竟是什么呢？如果说我们需要辨清体质，看看自己是不是脾胃虚寒或者体内湿气比较重，再来判断能不能吃梨，那我们相对来说是不是您推荐的这个代茶饮可能就会更加方便，也更加安全一点了？里面有麦冬，还有什么呀？麦冬、沙参都不错啊。还有沙参。沙参。那我们更多要跟大家推荐的就是麦冬沙参代茶饮。而且我听说周老您在临床给病人开药的时候，也经常会用到这个麦冬沙参汤。对，常用。一方面是比较安全啊，这个药的都还是比较清淡的，不是很大的滋补的。你有时候滋补过了还不行了，轻轻的养阴生津，还可以清火，挺好。那我们来讲讲方解啊，为什么是这几味药材？天花粉有什么用啊？花粉滋阴啊，力量比沙参、麦冬要强一点，它还可以解毒治疮疡。有的人经常长疮什么的，一方面热毒重，疮疡也是个热性病啊，也容易伤阴啊，久病。这个不错。甘草呢，它既可以补气，也可以补阴啊。补阴的力量不大，这个你要专门要补阴，要加另外的药。补气的力量还不小，玉竹补阴的力量大。补阴呢有2个方面，一个是生津，像唾液啊这种津液不足；一个是补阴，比较实质性的，体内阴液不足。这个补阴，你像沙参是生津，还有其他的呢？沙参呢主要补肺经比较好，有好多人舌有裂纹，
是吧？舌头出现裂纹了，一般都有阴虚津亏的问题。还有冬桑叶。冬桑叶的补阴的力量小，它是宣肺呀，宣肺清热。清热嘛也可以保津呀，它直接补阴不行。扁豆是健脾的，补脾阴可以。所以从这个周老的常用方子当中啊，我们提取了最重要的2味药材沙参和麦冬，做成了这样的代茶饮，可以起到帮助我们滋补肺阴不足的问题。您给大家一些建议，沙参和麦冬各多少克？你按每天的量来算。每天。是吧？我想没有病的最好别超过15克，每味药。15克。这个干寒的药呢，这个很安全的啊，吃多一点没关系。如果怕滋阴的用多了就影响脾胃，食欲会减退。有什么禁忌啊？什么样的人不能喝？阳虚的人，怕冷的人，怕冷的人，气虚的人，阳虚的人。沙参、麦冬各10克，煮水代茶饮，可调理肺阴不足。这是周老临床常用方，沙参麦冬汤里化裁出来的茶饮方。与此同时，沙参麦冬汤里还可以化裁出一道药膳粥，即将沙参、麦冬、扁豆和粳米同煮。对于肺阴不足更重，已经从上焦向中焦发展，出现胃液不足、食欲不振等脾阴不足症状的人群，有很好的补益作用。补肺阴的方法您学会了吗？如果肺阴不足没有及时调理，下一个阶段会伤及哪个脏腑呢？明白了，所以呢，我们给大家推荐了沙参麦冬代茶饮，可以滋补肺阴不足。你也可以适当的用一点雪梨。如果您没记住具体的克数呢，没关系，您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养生堂的微信公众号，里面详尽的内容在等着您。我们讲完了肺阴不足，接下来我们要滋补哪一个脏腑的阴呢？我们继续往下看。胃阴，对，大家来看我们那个舌头就知道。先是心肺，然后接下来进一步发展就是脾胃。胃阴不足会是什么样呢？我们也请庞老师跟我们回忆一个出现了明显胃阴不足的患者。这个胃阴不足，刚刚大家已经看到这舌苔啊，就说它在舌的正中间。首先说说这舌苔啊，咱们有一些病人来了以后，首先我们就让他伸舌。这舌头一伸出来之后，它是红舌，然后少苔。有的人呢是光面舌，就说他那个舌苔没有。然后有的人呢，中间有一道裂痕，所以他舌质呢是刚才我说的这种情况。然后再一个呢，他胃中不足，有嘈杂那种感觉，口干舌燥，大便秘结。所以这样的病人呢，我们一般就得要用滋胃阴的药。像我有一个病人，他据说就是大便非常干，2、3天一次，接的时候非常费劲。这个人是男性，48岁。他来了以后就说这次好长时间没结了，就5天没结大便了。一看他那舌头，就刚才我说那个舌红少苔，然后舌中间还有裂纹，一看这样就是胃阴虚的病人。然后他口干想喝水，所以我们那个当时就按照滋胃阴的方法来给他治疗。治疗了1个星期之后，然后他来了以后，他就说大便通了，原来2、3天一次，现在是天天都有。所以这滋胃阴是非常重要的。对，我们也可以结合着您讲的病例，我们来对照胃阴不足的症状表现。您刚才提到了大便不通、食欲差、食欲减退、消化功能变弱、口干咽干。我们大家也可以对照一下自己的表现，看看我们是不是已经出现了胃阴不足。那周老，胃阴不足了，怎么调理、怎么滋补呢？益胃汤。益胃汤是沙麦地榆冰啊，沙参麦冬，是吧？生地、玉竹、冰糖，挺好的。为什么还要加冰糖？我们来讲讲这个方的方解。这个甜味药是补脾的，这些药都是干寒的，干寒可以补阴，也有点清热的作用。阴虚往往会有内热，不同的不同的程度表现多种多样，所以用些干寒的不错。这是药方，主要针对的是已经出现了明显的胃阴不足的病人，要用它来治疗和调理。日常生活当中，如果我们出现了大屏幕上的那些症状，但是还没有得病，怎么来给自己调理呢？今天周老也给我们带来了一种代茶饮。
我们可以请大家尝一尝。那今天周老给我们带来的代茶饮呢，这一份主要针对的就是胃阴不足可以调理的患者了。庞老师，麻烦您帮我们到台下找一找，有没有谁比较符合我们今天讲到的症状的，我们可以请他品尝一下，好吗？咱们一起去。谁有症状的也可以举手哦，我们可以请庞老师看看舌象。我们先请您把舌头伸出来冲前啊，我们先给大家看一眼，放松放松。麻烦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把这位观众请上来呢？他的舌头呢就是比较红，相对啊，舌尖相对红一点。您有什么症状？刚才我们说到的那些，就突然这半年嘴特别发干，老想喝水。没有其他的原因？没有，突然特别怕热还。他喝水多是吧？喝水多，喝水比较多，对，有胃热，对，有胃热嘛，容易伤阴。可是现在伤阴还不重，他舌苔还有点腻呢，后头，前面呢舌苔稍微少一点，有湿的体质，前面有点化燥，这地方太少了，湿邪啊要往燥的方面发展，再进一步发展可能伤阴会更明显。现在重点要清胃火，补多了不合适他。所以那不好意思，您把这杯水还给我吧。不是我抠门儿，是因为还好您没有到需要补胃阴的程度。您现在小心，那他可以做点什么呀，周老？您给他一些建议。恐怕要稍微清点胃，清点胃火，清胃火。你脾气怎么比较急躁啊？有一点啊，有点急脾气，胃火、肝火都有一点，但清热。先不用忙着补阴。掌声送给这位观众啊，谢谢您，谢谢。所以提醒大家了，我们要对症下药。虽然是代茶饮，相对来说更安全一点，但是也请您一定是发现自己出现了胃阴不足的问题，那些症状您都有了，我们再用这个代茶饮帮助我们来进行调理。可是这个代茶饮到底是用什么做成的呢？里面啊有2味药食同源的药材，而且呢可能有一味大家相对来说还比较熟悉，是什么？我们来看一看，来看看大屏幕。石斛被誉为仙草之首，是一种名贵的中药材。它具有独特的药用价值，尤其滋阴功效最为显著。《本草纲目》称其强阴益精，厚肠胃，平胃气，被誉为救命仙草。我们来看看这个茶饮方吧，这里面就有周老心心念念的石斛，来给大家念一下啊。石斛10克，北沙参或者玉竹10克，冰糖少许，煮后服。为什么我们要加石斛和玉竹呢？温病不是最怕伤阴嘛，对吧？要处处要保护阴液。石斛这个药呢是挺好的，它就是养阴药。重点还是养胃，这温热病我还常用，保护胃阴，挺好的。那这个代茶饮有没有什么禁忌？什么样的人不能喝？有脾湿的人不能用。比如说出现了什么样的症状？舌苔厚腻，食欲不振。为什么呀？中医的原则嘛，湿则燥之，有湿气的这个病，要用燥的药来解决。用石斛。湿着润之了，就更反了，就反了，是吧？最好的什么呢？没有舌苔，或者苔少。有的人呢出现地图舌，这都说明有胃阴不足，这个合适。舌苔厚腻的不能用，有湿应该用燥的药，不能用滋阴的药。这是原则。石斛近年来被作为养生草药，在市场上深受欢迎，尤其是地道药材铁皮石斛，更是被当成名贵的保健品。但是周老提醒大家，石斛的功效是养胃阴，舌苔厚腻、体重困倦这类湿重的人并不适合。吃错了反而加重湿邪，更伤脾胃。针对胃阴不足的人群，除了石斛麦冬代茶饮外，还可以用石斛配伍西洋参，加少量瘦肉炖煮，也是夏季里不错的养胃阴、提高食欲的选择。对，所以大家记住了，我们推荐的这个跟石斛相关的代茶饮，大家一定要记得了，有湿不能用，
我们讲了肺阴不足，讲到了胃阴不足，还有第3个，再进一步发展，大家能够想到吗？会怎么样？我们继续往下看。肾阴啊，讲到肾阴不足，我想很多叔叔阿姨们对于这个词汇很了解，因为日常生活当中我们有一些成药，就针对性的治疗肾阴不足的问题。我也给大家准备了一些，我们来看一看，是3种我们在市场上都能够买到的常见药啊。这个叫右归丸、6味地黄丸，还有一个叫左归丸。问问大家吧，肾阴不足我们用哪一种啊？用6味地黄丸，觉得是6味地黄丸的请举手。都举手了。觉得是右归丸的请举手。没有。左归丸呢？大家都对6味地黄丸特别的青睐啊。好，我们先把它放在中间，我们来给大家讲一讲到底哪些药是真正适用的。我们先请庞主任再给我们回忆一个病例吧。明显的肾阴不足的患者，您遇到的印象比较深的是什么样？那就是我临床啊有一个病人，男性，45岁，来了以后他就说，哎呀，我浑身没劲儿，腰酸乏力。他说有一段时间了，我问他多长时间，他说1个多月了。口干舌燥，一看他那舌头呢又是红的，然后呢少津液，一看这种情况就属于肾阴虚的症状。我们临床就用滋肾阴的方法来治疗他，后来这病人就恢复好了，很快就治好了。对，用的是周老的常用方吗？是。那到底周老在日常生活当中，针对肾阴不足的病人，常用的方子用是什么呢？是6味地黄丸吗？我们来看看大屏幕。我们听到了一个刚才基本上没有一个人举手，来了以后他就说，哎呀，我浑身没劲儿，腰酸乏力。他说有一段时间了，一看他那舌头呢又是红的，然后呢少津液，一看这种情况就属于肾阴虚的症状。我们临床就用滋肾阴的方法来治疗他，后来这病人就恢复好了，很快就治好了。对，用的是周老的常用方吗？是。那到底周老在日常生活当中，针对肾阴不足的病人，常用的方子用是什么呢？是6味地黄丸吗？我们来看看大屏幕。我们听到了一个刚才基本上没有一个人举手的方子，左归丸啊。为什么用左归丸啊，周老？左归丸和6味地黄丸补肾的力量，6味地黄丸呢，它实际上是补阴，是吧？补肾阴，补的力量不算很大。左归丸补阴力量大，这个材料是动物里头来的。鹿角胶是这种药，补的力量比较强。牛膝呢，单独的来用，它补的力量不大。它有一个什么好处呢？和其他的补阴的药、补肾的药结合起来用，它就更好的补肾。它引药下行嘛，使得作用更好的在肾发挥，有这个好处。一个是山药、山芋肉，是吧？山药嘛，可以补肾，更主要还是补脾。山芋肉、枸杞子，这都是补肾阴的。熟地是一般的滋阴药，它滋阴还一精，明白吧？比单纯的滋阴那更进了一步。它有的是动物的药啊，血肉有情之品啊，对吧？比如这个6味地黄丸都是植物药啊，那程度不一样，补起来，补阴的力量更强。也更全面，补肾。所以您的意思是，左归丸从药力上来讲，它滋阴的效果、滋肾阴的效果比6味地黄丸要更强一些。周老，那我们自己在家如果出现了肾阴不足的症状，可以用一点左归丸吗？左归丸、右归丸呢，补肾力量强。又没有肾虚，最好别用，补多了，阴阳就不平衡了嘛，也不好，对吧？也不好。这个6味地黄丸呢就比较平和了，是吧？你没有阴虚吃一点也没事。明白了，周老的意思是，即使我们发现有症状，用药还得遵医嘱。那我们用点食疗的方法吧，周老。那您看，我们准备了补肾的佳品山药。山药。庞老师，你看，如果我们不用药的话，想要滋补肾阴，我们经常吃山药总归可以吧？山药是补肾补脾的食疗佳品，
但为什么周老说也不能随便用呢？山药到底怎么吃才能补对肾？又有哪些人吃山药反而会起反作用呢？什么样的人不能用山药？有湿的人确实，它是补阴的。那个有湿的人呢，应该是补阳合适，是吧？用的燥的，啊，你像白术，是吧？这种比较燥，这个滋阴的。有湿的人吃了这个，是湿邪更解不开了，会加重症状。那您建议大家吃点什么呢？如果肾阴不足，不吃山药，有湿的人怎么样吃比较好？那像枸杞子可以，枸杞子女生吃，是吧？这没问题，有这湿也没有关系。通过周老反复的强调，我们发现很多滋阴的药都不适合有湿的人，因为滋阴的药有润的作用，会加重湿邪。但是暑伏季节又是湿盛的时候，如果湿重的人出现了肺阴、胃阴、肾阴不足的症状，能不能先祛湿再滋阴呢？周老也带来了一味很好的草药，我们马上请观众上台去辨认一下。我要考考你了，针对湿邪为主的问题，我们会用这一味药材来进行调理，所以你闻一闻，你能知道它是什么吗？很香的，很好闻的是吧？你以前用过吗？应该能知道。你等一下再讲，我让电视机前的观众有一点缓冲啊，我们来看看一些记载。就是《本草纲目》当中对这一味药材的记载说，兰草泽兰，这也是它的名字，气香而温，味辛而散，脾喜芳香，肝宜心散，脾气疏则三焦通利而正气和。你心中的答案跟它还是一样的吗？相吻合的？对，我当时猜应该是佩兰。来，我们把掌声送给这位观众吧。我太厉害了，我请了一位专家上来啊，谢谢，谢谢，谢谢，请你回到座位上。他很有信心，但到底是不是呢？如果是，这味药材要怎么用呢？我们请二位老师同样也来到我们的药材面前吧，我们给大家讲一讲。方老师，我们揭晓答案吧。那个先生回答的正确吗？非常正确，确实是佩兰。佩兰。那刚刚我们说到了，如果是以湿邪为主的话，要用佩兰。佩兰的药效到底是什么呀？它是芳香化湿的，可以去除湿邪，这是夏天常用的药。夏天呢，就是这个湿气比较盛嘛，对吧？对吧？受到有一些暑湿的之气，影响到我们人体。首先的一个精神会感觉到比较疲倦、乏力，对吧？这是一个。面色呢可能有点发黄，再一个呢食欲不好，喝水可能会减少，因为湿是阴邪，如果这个暑热受热，它喝水会比较多，感受一些暑湿，那喝水可能反而会减少的，有这样一些症状。那么湿呢，主要是影响脾胃，影响脾，就是胃口不好的人。芳香悦脾，就是刺激脾的功能啊，这是很好的，是吧？用了这个以后，精神也会好转，这个食欲也会增进，是吧？那我们可以用它做代茶饮吗？代茶可以，我随便说一个吧啊，这个可以，藿香，扁豆，荷叶。薄荷，这叫芳香悦脾汤。在这个汤剂当中呢，我们用到了薄荷。这个薄荷呢是辛凉解表的，而且它那个如果嗓子不好的时候，它可以去除咽痛。还有白扁豆。白扁豆呢是祛湿的，所以在方子当中呢，它是有湿热，可以通过它来配伍藿香和佩兰共同祛湿。刚才大家已经讲过了，藿香佩兰芳香化湿啊。在夏天用是非常好的。咱们夏天感冒了，好比说暑湿感冒，咱们大家都知道吃一些个藿香正气胶囊、藿香正气水，都是因为它有芳香化湿的作用。它是和佩兰是对儿药。还有最后一个荷叶。荷叶呢，它是清热的，
也能够祛湿，但是它的作用呢比较轻。中医讲啊，叶儿、花儿、梗儿、根儿，它的作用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荷叶的作用是比较轻的，它和这些个芳香化湿药配合在一起，对咱们暑湿清热是效果比较好的。这几味药配在一起，大家可以很简单拿它当茶饮来喝，然后呢，你那病就去除了，你湿就解除了。再提醒大家，什么样症状的人是不可以用的？就像说，如果说真是有特别热的症状，舌头是红的，这种人是不能用的。上火的症状，舌苔、舌象是红色的，对，就不能用。对，好嘞，谢谢二位。周老提醒我们，夏天是暑邪旺盛的季节，中医认为暑必加湿，因此在补肺阴、胃阴和肾阴之前，一定要先祛湿后滋阴。这道芳香化湿的芳香悦脾汤就是不错的选择。我们讲到的最后一个话题，肾阴不足，其实是很多叔叔阿姨啊上了年纪之后常遇到的。可是如何来滋补肾阴也有讲究，搭配很重要。怎么样搭配才可以帮助我们在饮食上也可以得到？舌头是红的，这种人是不能用的。上火的症状，舌苔、舌象是红色的，对，就不能用。对，好嘞，谢谢二位。周老提醒我们，夏天是暑邪旺盛的季节，中医认为暑必加湿，因此在补肺阴、胃阴和肾阴之前，一定要先祛湿后滋阴。这道芳香化湿的芳香悦脾汤就是不错的选择。我们讲到的最后一个话题，肾阴不足，其实是很多叔叔阿姨啊上了年纪之后常遇到的。可是如何来滋补肾阴也有讲究，搭配很重要。怎么样搭配才可以帮助我们在饮食上也可以得到滋补肾阴的？过来的，您瞅瞅这天儿那么热，我为了赶这录像，我马上就觉得自己有点晕，体力不支了，好像中暑了，怎么办呢？快救救他，救救他！早就给您准备了这个，您先喝一口。怎么样？您别说，这个喝完，从心底开始就特别清凉，而且这是咱们夏季特别好的一种水果，对，去暑的功效特好哈，左老师。对，它里边尤其是葡萄糖含量非常的丰富，水分也比较足，你很快就觉得自己满血复活了，是吧？对，味道还特别好。顾大厨，那咱们今天拿它做什么呢？那咱们今天用这个水果汁呢，搭配这个鸡肉啊，做一个特别好吃的鸡排。哦。鸡排，我看那边咱们已经腌好了。对，我事先呢加一些盐，还有料酒，还有胡椒粉呢。腌了2片鸡腿。对，只要盐跟料酒和胡椒粉就可以了。来了底味去腥就可以了。对，腌完之后呢，我们要给它进行一个拍粉脱蛋的一个过程。咱们分成衣服。先拍粉，对，拍粉，再脱蛋液。对。拍粉脱蛋应该蘸面包糠了哈。哎，这个还真不是面包糠。这不是面包糠，对，样子长得像是吧？您尝尝它的味道有什么区别？顾大厨太调皮了，就是我们蘸的真的不是面包糠，而这种食材其实就是我喝的那个果汁儿。它的果肉，对，看来咱们今天这道菜是把它的汁水还有果肉都给它用上了。是的，是的，这种果肉的干制品呢，在超市随处可以买到。好，拍粉脱蛋，蘸上咱们干制的果肉，对，就可以下锅煎制了。是的，好，我们接下来呢就开始起火过油。所以咱们今天倒的是这个金装升级的1:1:1的调和油，这个油下锅之后，咱们闻着就是香。是的，是的，5、6成热的一个油温，咱们把它下锅进行煎制。开什么火呢？我们开小火，来保持这油的温度就可以了。好，左老师，您看，在咱们这个鸡排上穿的最后一层衣服是这个果肉，它的干制品哈。这个果肉它有什么营养啊？这个果肉你刚才吃了，味道是挺不错的，是吧？不管是这个果肉还是这个果汁儿，里边含的什么呢？维生素 B 族、B1、B2。这个维生素 B 族呢，促进我们营养素的代谢，关键的话，它对抵抗紫外线是有比较好的功效的。明白了，基本上双面金黄色，咱们出锅。双面金黄色啊，闻到焦香的味道。另外那个表皮呢特别的硬的时候，咱也可以出锅了。很酥脆的一个状态。但是最主要的，这道菜能吃出夏天清凉的风味儿，依靠的还是果汁儿调的酱汁儿，是吗，顾大厨？是的，是的，这个调的酱汁呢还是比较的特别的啊。我用到了一些这个果汁，还用到了一些沙拉酱来调这个汁儿，吃起来特别爽口。咱们先告诉叔叔阿姨，今天这水果到底是什么吧？
其实大家都认识，就是我们去海边的时候经常会喝的这个椰子椰汁儿。对，这个椰子它是东南亚风情的水果，是吧？对，你看他们夏季为什么爱吃？他们那边热呀，它有清凉解暑的功效，所以在你吃了以后，第一个补充体力，是吧？第二个是是不是觉得对我夏天一个中暑的症状也会有缓解？没错，其实这个鲜椰子现在咱们超市里都可以买到哈。对对对。价格也很便宜。哟，这是利器呀。对。独门利器。他买椰子的时候都会配这么一个工具。他会赠送给你。对对对。然后一桶就可以了。你看这汁水。马上一煮。这个是鲜的椰子汁啊。鲜椰汁儿。鲜椰汁是比较清亮的。没错。剩余的部分那就给太太。好，我一会儿还可以喝。对。好，来一点鲜的椰汁儿。再搭配一点咱们这种成品的椰汁儿。这比例呢1比1就可以。1比1，这样它的味道更复合哈。是的。刚才鸡排裹上的第3层衣服就是干制的这个椰蓉，对，也有很好的起酥的功效。接下来呢，我们要加一些这种沙拉酱。清甜的沙拉酱。对，来沙拉酱。好。有一顾大厨，我们经常教大家这个蟹麻酱的方法，比方说香油高汤蟹麻酱绝配。今天咱们教大家的是这个特殊的蟹沙拉酱的方法，用的就是成品椰汁儿和咱们的鲜椰汁儿，这个味道出来特别的鲜甜，最主要的是有很好的去暑的功效。是的，最后呢，我们再切一点这个鲜的薄荷叶。这样的话呢，吃起来就更清凉了。提神醒脑、去暑，薄荷也是功不可没。对，那咱们这个用椰浆和椰蓉做的这一个椰香鸡排就完了。很多人都知道这个椰子有很好的养生功效，但是到海边的时候才喝椰汁儿，其实现在非常方便，超市里面都有，鲜的成品的都没问题。然后咱们可以用它的汁水，也可以用。